这里花开几景，与世无争，没什么不好的。一年了，为什么音讯全无？我找你真的找的好辛苦。我的过去都是一些不堪回首的回忆，所以就没什么好牵挂的。 你知道吗？这一年来，大家都在苦苦守着公司，等着你回来，回来重新再开始。我不想知道这些，我已经不在乎了。花家是你的心血，你怎么会不在乎？我是个失败者。 我根本没有能力守护好公司，所以你们也别再做这些无谓的坚持了。大家等了你一年，换来的就是你口中无谓的坚持吗？我以前也相信，人活着就要逢山开路。 遇水架桥，只要你肯努力，什么事儿都能做到。但现在我觉得，有些事你就是再努力都不可能有结果，有些人也不是你努力就能得到。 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我不求你原谅我，但只要你肯回去，我保证我会消失得无影无踪，我不会再出现在你面前。博翰，你回来吧。 我已经和过去告别了，不会再回去了。我不相信，求你，回去好不好？姐姐，你知道我为什么想和过去告别吗？ 说这么漂亮的姑娘，何必呢？你小子把人骗得不浅啊！你就不打算再去劝劝了？看样子可是打算一晚上坐着。哎，我说你也太不够兄弟了，咱俩怎么着也认识一年了吧？什么都瞒着我，就说这花，你都懂，对不对？你说说你原来干嘛的？ 你跟我说说能怎么着啊？啊！